养了多少条啊？还有10多个。这大型犬、小型犬啊？都是大型犬跟中型犬。都是什么品种啊？金毛啊，拉布拉多、萨摩、阿拉斯加。哎呀，对不起，你们家有多大的院儿啊？家院不算太大，以前我是租了一个平房，专门养狗的。就是你现在跟狗住在一起是还是不是嘛？因为是吧、有很多人其实就租了一个院专门养狗，就住在那院里，那就算狗和人住在一起了，是吧？对。这上面说是自由职业哈。对。我再问一句，这自由职业是不是就是以狗为生啊 ？No， 我不以狗为生，我平时也就是干点散活，然后开个出租。哦，你的本职工作是出租车。对，养狗是你的爱好。对，我这狗没有卖的，没有一条狗是卖的。你是一爱狗人士，对吧？算是吧。不是算是，一定是啊。特别喜欢，刚开始我们认识的时候，我就不知道，我说为什么我总过敏，我说一跟他见完就过敏。后来我去完他家之后，我就发现了，我说啊，原来是因为就是他身上可能会有狗毛什么。所以按照白老师的这个没有，现在不是每天上你家之前，我都提前洗衣服、沐浴更衣吗？比见皇上都难呢，那家伙一天洗4天，都快洗秃噜皮了。关键你衣服你不洗呀、啊？那不也换吗？勤换吗？你什么时候知道你过敏的？对狗毛过敏。我以前就差不多，小的时候没太注意，10多岁吧。然后那时候家里有小。很严重吗？挺严重的，就是。看过大夫吗？脸会很严重，看过。有办法治吗？没办法。就是你跟狗就是天敌了，是这意思吧？因为就为了跟它在一起，我也试过去养，但是养不了。然后试过抹那个药膏之类的，然后也不好使。换而言之，就是说在你们家，如果你们俩想成家，就有你没狗，有狗没你。是不是这意思啊？咱把这事儿问清楚啊。这个我们两个也私下就说了，然后我说，那你那个你把狗都送人吧，然后大半年了，10多条就送了一条。那我不也是在努力呢吗？那你这速度也太慢了。那你给狗送人的话，你是不是得找那些爱狗人士送啊？你不可能逮谁就送谁吧？再说咱家那些全部都是好品种。你们俩是怎么好的？我们两个是那个朋友聚会上认识的，但是后来就觉着挺好的，就当天就玩的挺好的，就在一起吃饭什么聊的挺好。然后我朋友就说这他挺好的，也挺孝顺的。然后我说那就是后来就连续的吃了几回饭，觉着也挺好。最重要的一次呢，就是有一次我上班，但是因为我父母年纪比较大，70多了。有一次我上班，然后我妈她那个感冒了，就挺严重的，然后。就是我家这边还真没有谁在附近，我就想到他了，然后他就去给我妈他们送药什么的，然后就心里边就感觉挺舒服的。就是这小伙子是个热心人，是吧？对对对，打动了你。好，下面我还想问，你比他大4岁，对吧？30了。对。急着结婚吧？我还好，但是我父母特别着急。你到底是还好还是着急呀？有点着急。啊，有点着急。26岁哈。打算马上结婚吗？主持人，我跟你说，说到这事儿还跟那狗有关系。之前谈到这事儿了，但是他说了，必须把这个狗全部处理完之后再研究结婚这个事儿。那不是还不是因为你跟狗是不可以共存的吗？你俩那你大半年你就10多条，你送了一条，那你什么时候你把他们处理完？什么时候能处理完？什么时候能谈到结婚的问题啊？你不可能说逮谁送谁。再说你像小狗啥的，有病菌啥的，你都得给人消毒完处理完了。你既然说送人，你得负起这个责任吧。你说你大半年送了一条，你剩那10多条，万一你再送2年呢？我是不是还得这么巴巴等着你2年呀？也不能啊，那还快。不是还有另外一个问题啊，是也许送20年都送不出去呢。所以就心里边不能，我也着急结婚，不能啊，不能。你有着急结婚那样吗？如果狗没送出去嘛，现在着急有啥用啊？不得一个一个事儿办吗？身在其中的人得难受死，最难受的应该是你吧？啊？挺难受。就是，说说他有什么好吧？会做饭。然后对老人特别好，就是特别孝顺。啊，孝顺。就是我要是家里边，就是像我妈我爸要是有点什么事儿，他肯定就是，只要说不在外地之类的，就基本上90%吧都会就去，然后解决掉那种。我爸他们年纪大了嘛，肯定像上次我爸那个腿摔坏了，他就是上医院啊，就给背着上楼下楼的，然后打车什么都他花的钱。我反正我妈他们就是超喜欢的，但是就总催说你俩赶紧结婚吧，不小了。